168集，戏弄太子。却说太子杨勇自除夕家宴与晋王怒目相向不欢而散之后，宫中传出父皇和母后对他极为不满，这使太子更感到惶恐不安。回头再想道士之语，越想越觉得有道理。这时候后园中的树人村已经搭建完毕，他于是称病闭门谢客，破衣烂衫的一头钻入了树人村里。寝破席食糟糠，想以此来驱邪避祸。堂堂一位锦衣玉食皇太子，哪里尝过这般的苦涩滋味啊？没病之躯也会因此而憋屈的，因为风寒而熬出病来呀。正当太子躺在破席上冻得瑟瑟发抖胡思乱想之际，左庶子唐令泽跑来报说，又破夜阳大人来了。不见。太子往日就怕杨素一双贼亮的双眼，总是避而不敢与其对视。他是奉圣上之命前来探视您的。啊，太子一咕噜从破席上坐了起来。他人在哪儿呢？已经在大门外等候着呢。这样吧，你领他在前殿客厅里坐坐，咱去换身衣裳。唐令则领命而去，太子则回寝宫换衣。太子有请仆夜大人于前殿稍候。唐令则来到大门外，对杨素颔首并如是说，哦，不爱不爱。杨素一边说一边入东宫大门，随口与唐令则寒暄道，皇上听说太子病了，命咱前来探视，太子这病没有什么大碍吧？不好说呢。一贯机巧的唐令则却被一句平常的话给问住了，他支支吾吾地回答道，可能是偶感风寒吧，有些不大舒服。要不要让御医过来瞧瞧呢？不知呢。唐令则没防杨素要请御医进东宫，只好说，太子病不打紧的，如果要请御医，他会吩咐咱去向圣上请求的。正后上身不管大小，千万不能硬扛着。杨素进的门来，边说边自顾地朝前走，而没去前殿客厅中坐等。唐令则跟在其身后，以为杨素没听清自己的话，又重复了一遍，然后说，太子在换衣裳，请仆夜大人在前殿稍候。知道。杨素应了一声，却仍朝园子里走。人家是宰相，不好再多嘴，唐令则只好不紧不慢地相跟着。杨素则对东宫花园兴致不减，他东瞄瞄西看看，越走越远，越走越快，似乎是没完没了。唐令则急了，终于忍不住地再次提醒说，太子殿下有请仆夜大人去前殿客厅。坐那儿亦是个等，今日天气不错，不如就在园内转转。杨素回头冲唐令则道，如去吧，别老跟着，扫老夫之兴。唐令则只好样样离去，无拘无束的杨素则从前院游逛到了后院。他游来走去，终于发现了那排传闻中的树人村。这是什么屋呢？杨素踱步到树人村前，故意自言自语的道，是住狗的还是养猪的？怎么会建在这么漂亮的花园里面？简直是瞎胡闹。汝才是胡说八道。屋旁一个晒太阳打瞌睡的小子闻言猛醒，并气愤地站了起来。他揉揉惺忪的睡眼，见是一位上了年纪身着华贵朝服的官人。他虽然分辨不出官人的具体官职，却看得出来是一位大官，
于是先怯了几分。您老是谁呢？小的怎么看着这么眼生啊？哼，老夫正要问你是谁，坐在这狗窝旁边干什么呢？不等对方回答，杨素接着又问，如刚才出言不逊，是说老夫来着？那小子并不惧官，他从容地回答说，小的叫姬威，是太子近身的宦官，此地可不是随便可以踏入的，您是怎么进来的？还是快快离去为好。怎么了？杨素当然不以为意，索性坐在了宦官刚才坐的那张椅子上。他说，此后花园中的亭台楼阁都建得不错，而这一排茅房可就有点大煞风景了，他难道是有什么讲究吗？此乃必须，自有讲究。这姬威长着一张娃娃脸，看起来仍然像是个小孩，不过既然为太子身边的人，也还是见过一些场面的。他见杨素不走，又不知道其身份，就郑重地说，凡东宫之物事都有一番来历，勿需多问，您还是快点走吧。这地方暖着呢，咱走什么呀？杨素说着，用手朝周身摸索。他穿的是二品上朝的官服，今日身上竟然没有带一点钱。不过摸着摸着，还是从袖笼中摸出了一只挖耳屎的金挖耳来。他将此物递给姬威说，老夫今日没带钱，如把此物拿去，可以喝上几回酒。姬威接了过来，在阳光中照了照，金光毕露。既然是太子身边的人，真假黄货还是识得的。他喜滋滋地将其收入怀中，然后说，谢您了，咱告诉您老，此屋看似不雅，是不是？但其功用挺大，这是太子用作修炼和驱避邪魔的。哦，杨素好奇地把头伸进茅草门内，里面黑黢黢的，一股霉味特别难闻。此怎么个辟邪法？太子整日都住在此屋之中，已让风寒侵击边骨，体内的邪气就驱走了。此可不堪受用呢，太子能忍受吗？就是啊，姬威说，太子要娘娘们分别来陪他住，只有昭训娘娘来陪住过半日，其余的娘娘没一个肯进去的。太子过得还不嫌滋润吗？要避什么灾呀？哎呀，有人说了，是冬至节那一日玩得太过火，惹火伤身了。后来请来一位活菩萨，他在宫里走了一遭，想出了此法，以饥寒驱走附体的邪魔。还听宫内有的大人说，太子这叫乐极生悲，自讨苦吃。哼！杨素在暖和的阳光下伸了伸腿脚，笑着问，这后面的一句话说的倒是挺有意思，这是谁说的呀？哎呀，杨仆夜，杨仆夜呀！说话之间，唐令泽气急败坏地寻了过来，您叫咱寻得好苦啊！如不是明知咱在这园子里等太子呢吗？咱以为您只是在前院走走，谁知道您跑到后院来了呀？这东宫前院和后院加起来极大，而且高低起伏错落有致，没说具体地点，
找人确实不易。您快去吧，太子他都等得不耐烦了。他还不耐烦了？杨素闻言不高兴了。老夫奉旨前来，他太子不出门迎接，却要老夫等候，咱都没有说不耐烦呢，他烦什么呀？行行，此事啊，只怪下官没长眼，寻找的时间太长了，您快去吧，太子已经在前殿等候接旨了。杨素这才不慌不忙地起身朝前院走去。太子一见杨素，果然大发雷霆。大胆杨素，汝让本太子坐此，足足等了三个时辰，是何原因？这杨素看了一眼太子，他穿戴整齐，无可挑剔，然而整个人形却被那树人村折磨得消瘦了一圈。杨素并没有理会太子的责问，相反却不紧不慢地说：此可不能怪罪老夫，是老夫在等您呢。您这园子挺暖和的，老夫一不留神坐在太阳底下打了个盹儿，睡着了。太子一听，心想，哪有这样漫不经心的大臣呢，如此怠慢储君，所以更为恼怒的道：岂有此理，供奉君命而来，玩忽职守，竟于光天化日之中睡大觉。老夫不是在等太子换衣吗？此事忙里偷闲吗？杨素狡辩，用以激怒太子。正当太子又要发作之际，杨素忽然变得严肃起来，并拉长了声调。他说：皇太子杨勇殿下听旨。这一肚子怒火待发的太子突然就这么一愣，随即跪在了地上。杨素轻咳了一声，清了一下嗓子，朗朗有声地道：圣上问太子，身体有何不适，有无大碍，是否可以坚持上朝？跪地听旨的太子明知杨素是在捉弄自己，可是他是借圣上之名，你能不服吗？所以太子只能忍气吞声，瓮声瓮气地回答：儿臣今日偶感风寒，经御医诊视，并无大碍，需经数日调理方能上朝。儿臣跪谢父皇之垂怜，吾皇万岁万万岁。太子说毕起身，一脸的愠怒：太子好好保重，老夫告辞了。杨素说罢一骑扬长而去。众所周知，太子所居东宫与皇帝皇后所居的大兴宫仅仅是一墙之隔，因其按规定建于皇宫的东侧，故而为东宫。杨素出东宫大门，再至正中的承天门，进大兴宫，入中华殿。文帝一见杨素，他即问道：清至东宫为何竟去了大半日啊？哎，甭提了。杨素行跪礼起身，摇了摇头，他解释说：臣下先在东宫门外等了许久，后有左庶子出来把臣接进宫去，又说太子正在更换衣裳，让臣又在园子里瞎转悠了半日，这才传臣至前殿望见太子。太子一见臣下便大发雷霆，反说臣让他久等。不像话。文帝生气地说：空在园子里是否见到那座传闻中的树人村呢？哎，还真是有其事。臣下在园中闲逛的时候，见后花园内搭建了一排又低又矮的茅舍，连个窗户都没留，那门呐就像是个狗洞，仅容一个人钻进钻出。唉，成何体统。文帝边摇头边问道：
他成日就住在那里头。不仅如此，太子还令姬妾进入轮流陪睡。恶心。还有呢，太子见到臣一脸不悦，说臣是为虎作伥，冲臣大发雷霆。他太放肆了。黄昏时分，杨素方从大兴宫里出来，并趁乘车回家之际，着人通知杨约来家里小酌。杨素到家不久，杨约即接踵而至，兄弟俩于密室间浅斟慢酌，杨素将去东宫的事儿慢慢道来。当说到他有意怠慢太子，记得太子大发雷霆的时候，两个人皆捧腹大笑不止。言笑过后，杨约呷了一小口酒，他说：兄长对太子还是有点过分了，日后啊尽量不要惹怒他，兔子逼急了也会咬人呢。何况废太子的事儿，不到圣上下定决心那一刻，一切尚存变数。有理有理。杨素频频点头，杨约则继续道：不过兄长刚刚提到的那个宦官姬威，或许是个可用之人。哦，杨素一愣，如想用他作甚？太子躲进树人村中避邪，其厮守在门口，时时为太子把关和传递内外诸事的。这就说明他必是太子的心腹，如能收获此人，往后东宫内的一举一动亦无秘密可言了。他处深宫，不大容易与他搭上关系。办法总会有的，兄长官至宰相，树大招风，此等琐细小事就由咱来设法处置吧。几日之后，杨约打听到姬威乃甘肃张掖人士，因家境贫寒，13岁即入宫做了太监。因其身段矮小，长着一张娃娃脸，像煞一个永远也长不大的孩子。入东宫之后，讨得太子欢喜，并成了太子贴身宦官。他在东宫有个与杨约相同的爱好，嗜赌，一点俸禄常常输得精光。当杨约掌握到上述情形之后，便立即进行了一番布置。